欢迎来到战血天道剧情议事，一同关心道域大小事。兴盛桥下五牛计划，三个要杀，两个想抓，一把长刀踏踏踏，一口利剑画画画，一张板凳抡啊抡，一只蜘蛛喷啊喷。生凯墨鱼旁边看，雪花和牛原地转。有嫌疑，快救！方凯又现玲珑剑，道玉再见马老锦，立场前后反反复复，计划安排不清不楚，骚哥问题一针见血，神君困战满脸是血。新君，你要去杜伊？小龙君，必须爱有一个交代。切！唉，真是做人失败。仙岛进口上等雪花牛，星宗宗主忍不住出手。此路不是我开，此处不是我栽，若要通过此路，仙法简留下来。求为好。网红半夜遭强光执照，经纪公司不排除提告。客座教授遭外校生行凶，保全旺财一把小刀立功。绿色的二哥很会讲，绿色的教授更会呛。粉红色切开都会是黑的，青绿色打开可能是白的。你真的是跳出来，你为什么没有素养文呢？如果要恳请，你何不相信我就是万小红？这想应付逍遥游一些心，真是太大的困难了。日有所思，夜有所梦，白天睡觉，晚上做梦。戏子身处戏台，身不由己，叫你去哪里就要去哪里。布袋戏觉得自己像傀儡戏，不是压力大，只是中邪而已。敢讲是饮着逍遥游的活水？对了，你当初被掠去的时阵，伊有强迫你吃什么无？无，那就可能是几年前六煞禁地被废，魔气冲了多少个地气，你的本命神气刷掉，所以才造成这种无定时中邪的情况。跟人合作转头当土匪，斯文宗主半夜做强匪，小人对小人刚刚好，小孩玩大人欠教导。现在不是对有原因的时阵，咱应该要懂得宽容以爱，毕竟我只是一个囡仔，有时阵犯一点小错也无啥关系，一点小错，输在口中的血，我直接心情喷一刀。修罗帝尊心宗跑牛，刚刚开口就要动手，杀人者死天经地义，雪山银燕兄弟仗义。身为一宗奇祖，普天贤兄不接受威吓，你想杀就杀，要有我一人陪葬，拢无所谓。我是敢来，多少就敢对抗。几笔轻松玩得闲香，用敌突国人其限，在你面前擒拿剑桥。枫桥工程顺利重启，公安维护全面升级，动能余温为多加热，掌声欢迎不速之客。临江仙曲奏起局势波涛，欲知详情请看战血天道。